小哥哥好，欢迎来到 KK 排行榜。节目开始前，帮忙点赞、订阅、点亮小铃铛的小哥哥，你好棒，你好大！今天带小哥哥领略一下全球排名前10的最大飞机，这些空中巨无霸绝对会让你惊叹于人类的智慧和科技的强大。第10名 C-5M 超级银河战略运输机。 C-5M 由美国洛克希德马丁公司研制，重量达172365千克，最大起飞重量超过375吨，最大载重量接近130吨。它的机身长度达到了75.54米，高19.85米，翼展67.88米。这架飞机的航程超远，最大航程超过1万公里，在满载的情况下还是能飞行5526千米，能够实现全球覆盖。在海湾战争期间， C-5M 可是立下了赫赫战功。它和其他运输机构成的庞大机队，执行了超过1万架次的飞行任务，将超过50万的士兵和大量物资快速高效地送到了前线，为战争的局势发展起到了关键作用，成为了美军战略运输的中流砥柱。第9名，空客 I-340-600客机。空客 I-340-600重量177000千克，全机长75.36米，翼展63.45米，高17.39米。它最多可搭载440多名乘客，是 A340 系列中体型最为庞大的型号。这架客机采用了先进的发动机技术，具备更安静的推进系统，并且燃油经济性良好，在长途高负荷的飞行条件下，也能保持稳定且高效的飞行状态，为乘客提供舒适的飞行体验，因此深受各大航空公司的青睐。第8名，安124鲁斯兰运输机。安124由苏联安东诺夫设计及研制，重量175000千克，最大起飞重量超过400吨，最大载重量170吨。它的机身长度为69.1米，高21.08米，翼展73.3米。这架飞机的载货能力堪称惊人，能轻松装下接近3辆 T-90 主战坦克或者8辆空降兵战车，在最大有效载荷下，航程有3700公里，轻载时航程甚至能达到14000公里。它的主要用户包括俄罗斯空天军、伏尔加第聂伯航空公司和安东诺夫航空公司等。安124在1982年12月完成首飞，并于1986年1月正式服役。从1982年到2004年一直在持续生产。在过去，它承担了许多重要的运输任务，比如运输液压涡轮机、卫星以及各种军事装备等大型货物。第7名，波音747-800客机。波音747-800重量213188千克，是波音747系列的最新成员，也是目前世界上最长的客机，全长达76.4米，翼展68.4米，高19.4米。它最大起飞重量可达396.89吨，能够搭载133吨的载荷，在3舱布局下，通常能容纳365至524名乘客。波音747-800不仅拥有宽敞的内部空间，还采用了一系列先进的技术，包括更高效的发动机、优化的空气动力学设计等，这些都使得它在燃油效率、飞行性能和环保性能等方面都有出色的表现。第6名，波音777-9X 客机。
波音7779X 重量184600千克，全长达77米，翼展71.75米，折叠后围64.85米，高18.5米，可搭载400多名乘客，是目前世界上最大的首发民用飞机。它采用了大量先进的碳纤复合材料，不仅减轻了机身重量，还提高了飞机的强度和耐久性。同时，先进的发动机技术和空气动力学设计，使得波音777-9X 具备了出色的燃油经济性和飞行效率，成为了远程航线的热门选择。第5名，空客 A380 客机。空客 A380 重量267000千克，翼展79.75米，机身长度72.72米，高24.09米，是有史以来一展载客量、体积和重量最大的客机，堪称航空工业的奇迹。在单经济舱配置下，它最多能搭载853名乘客。3舱布局时，通常也能容纳400至550个座位。阿联酋航空是它最大的运营商，机队里有119架 A380。A380 拥有双层客舱，宽敞舒适，内部设施豪华，为乘客提供了顶级的飞行体验，还配备了先进的飞行控制系统和安全设备，确保了飞行的安全和稳定。第4名，休斯 H 4大力神。云山鹅休斯 H 4大力神，重量113398千克，翼展97.82米，机身长度66.65米，高9.15米，是2战期间由休斯飞机公司设计制造的战略空运飞机。这架飞机非常独特，由于战时政府限制使用铝合钢，再加上重量问题，它主要是用木材制成的。虽然它只进行了一次短暂的26秒飞行，但却凭借其巨大的翼展成为了有史以来最具标志性的飞机之一。它的唯一一架原型机目前保存在俄勒冈州麦克明维尔的长青航空航天博物馆，供人们参观，感受它独特的魅力和历史价值。第3名， Stratolaunch 平流层发射系统。Stratolaunch 平流层发射系统重量226796千克，翼展达到惊人的117米，机身长度73米，高15米，是双机身设计，专门用于搭载空中发射到轨道的火箭。它由微软联合创始人保罗·艾伦投资创建，主要用途是作为太空运输的飞行发射平台。其庞大的机身和巨大的翼展，使其能够携带大型的火箭和有效载荷，将它们运送到高空并发射，为太空探索和卫星发射提供了一种全新的方式。它的出现代表着人类在航空航天领域的又一次重大突破。第2名，安225米利亚运输机。安225原本重量285000千克，全长达84米，翼展88.4米，高18.1米，是世界上最长最重、翼展最大的飞机。它最大起飞重量640吨，最大载重250吨。这架飞机是为了运载苏联的暴风雪号航天飞机而研发的，拥有巨大的货舱，货舱长度达到43米，宽度6.4米，高度4.4米，能够运输各种超大货物，如大型机械设备、发电设备、风力涡轮机等。它还创造了214项国家纪录和124项世界纪录，是当之无愧的载重冠军。然而令人惋惜的是，2022年3月，
俄乌战争的战火席卷乌克兰哥斯托梅利机场，人类航空史上的奇迹，唯一一架建成的 I-225运输机被彻底摧毁。从此，我们只能在照片和影像资料中缅怀这架传奇的巨无霸飞机。第一名肯定是各国保密研发中的某一款空中巨无霸。除此之外，综合考量，第一名在为 Stratolaunch 平流层发射系统。从目前仍在服役的飞机来看， Stratolaunch 平流层发射系统凭借其117米的巨大翼展和独特的双机身设计，在尺寸方面占据了绝对优势，综合各项指标可以暂居榜首。如果 I-225没有被摧毁，凭借其超强的载重能力和巨大的尺寸，它以 Stratolaunch 平流层发射系统在争夺第一名的位置上必然会更加激烈。这些大型飞机每一架都承载着人类的智慧与梦想，它们或是在商业客运中连接着世界各地，或是在货运领域起着关键作用，又或是在航天探索等特殊任务中担当重任，推动着航空事业不断向前发展。小哥哥对哪架飞机最感兴趣呢？欢迎在留言区分享讨论，帮忙点赞、订阅、点亮小铃铛，谢谢小哥哥的宠爱，咱们下期再见。